Big Bang 来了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志廷，我是张雪莹。古装爱情大剧《白发》正在我俄热播中，广大追剧群众看得津津有味的同时，主演李治廷和张雪莹也是追得火热，就连发弹幕的姿势都是一比一同款完美复刻 CP， 双双装观众，还要猛吹彩虹屁，这个操作可还行。如果让你等追剧，然后发弹幕，哇，这哥们儿真帅，他那种小号嘛，得假装不是自己嘛。啊，他是谁啊？怎么这么帅？我可能会发什么，就是哇，张雪莹好美，哇，张雪莹也太美了吧，就这种吧。但是，以上默契满分的样子似乎都只是假象，俩人这专访画风堪称史上最打脸 CP 呀！接下来就请大家欣赏张雪莹打脸李治廷四连击。作为比女主大了10岁3个月的大龄男主，两人说到 CP 感，真是怼怼更健康呢。你们不要忘了，雪莹是演了很多戏的，演过戏的人其实也是一种人生阅历，所以我觉得雪莹她的心理年龄并不是很小，尤其是演起戏来的时候是非常成熟，所以没有感觉跟她有年龄差。我感觉她没有太来说过我的年龄，好像就我觉得他可能自己也挺自信的吧，他觉得自己还年轻。头条君就是看热闹不嫌事大，甭管 CP 感怎么来，你们演情侣还是得做做功课，培养默契吧。于是第二轮打脸就来了。演情侣或者演熟悉的最大的功课就是吃饭，你懂吗？就你吃饭的时候就会聊开很多事，没那么拘束，然后就跟他吃了好几次饭。我们其实都没有特意去找这种感觉吧，就还是顺其自然的，就顺其自然的，就碰场没事老聊聊天啊什么的，就熟下来了。心疼只有两个字，土豆君不知道还要说多少次，那就先来聊点轻松的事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李治廷和张雪莹眼中的快乐根本就不是一回事，治廷哥都混成了团七了，是怎么回事？最爱玩的最闹的这个是超哥，对，然后第二闹是我们会讽刺我们的角色，可能事情太虐了，不停在那个压抑里面，很容易会崩塌。我们有个群，我们都是在嘲他而已，因为他笑点都来自于他。有一个我要笑死了，我当时立马发给廷哥，我是男装打扮，我把他给救下来，我撕开那个手上写那个毒，撕完之后，他本来是还醒着的，然后翻白眼，晕倒，这个白眼翻。弹幕都是这白眼翻的可以，这白眼翻，天哪，这白眼翻的可以。那廷哥水下那个水下那个，就仿佛他那个脸是披在水中的那个，还给了好长的镜头，好久的镜头，我要笑死。我提个老天鹅，这廷哥，请问你的脸还好吗？为了晚尊，我们索性让他直接讲撒糖的事，结果还是在线翻车了。该撒的都撒了，直接把人一下抱到床上，你们看是看得很顺畅的，但是拍我背影的时候，我是在数步的，我说还有10步，千万不要摔倒啊，不要踩到他的裙子，不要把人给砸坏就好了。因为古装其实衣服都非常笨拙，是个很费心的技术活。他好多把我抱到床上的戏，他就老嫌我嫌他老说觉得他老觉得他老觉得他抱不动我，我说不会吧哥，这都抱不动。他不是健身达人吗？我想说我也不重吧。好在最后的最后，说到罗云熙时，两人又回到了默契画风。剧组文艺担当罗云熙，拯救打脸 CP 全靠你。罗云熙是最正经的，他很文艺的，他就是喜欢拍拍照啊，然后请大家吃点东西啊，然后自己在那想东西，他是很稳的，很思想型的。最正经的肯定是皇兄了。皇兄戏里也很正经，戏外也是很正经的。这么欢乐的主演，不管是默契还是打脸，其实都是老铁情谊的最好证明。不多说了，一起追剧走起呀！